大家好，有很大一部分人都是第一次使用超声波焊接机，文字说明古板又一头雾水，网上调机方法也不全面，所以我们今天特地出一版详细的自动搜屏超声波正确使用方法以及调模步骤。依次插入两芯换能器械，锁紧，启停开关线。 风扇与电磁阀线，最后插入3孔电源线，将数字发生器的启停控制线路与基座进行连接，在机器左上角接入8毫米气管，通入电源。 我们今天的焊接产品是一款车灯。这次我们做的模具是将 PC 透明盖放在下模处。如果将它做焊头面的话，对调模要求就比较高，也容易刮蹭压伤它的表面。有的客户塑料产品比较多，一台机要经常更换模具，焊头连接螺丝一圈会出现发黑及纹路磨损的情况。在这个情况下，我们需要将这一圈拿砂纸抛光了。 模具是15K 的，用的连接螺丝是 M16×1的，内六角将它固定在焊头上。我们可以观察到，在机器右侧有2个锁紧把手，先将锁紧把手松开，然后在它的下侧有一个手笼，我们将手笼往下摇，开始上模具。 将手笼逆时针往下摇，来减小焊头与电扶杆之间的距离。接下来我们开始上焊头。当确认焊头连接上电扶杆以后，我们可以将这个手笼向上摇一下。 像圆形焊头，一般四周都打了放紧扳手的圆孔，用来固定焊头。将焊头锁起来。接下来我们要调整焊头与底面的平行度。先将4个锁紧螺丝松开。没松开，焊头可以自由活动了。 用眼睛观察四周，看是否缝隙均匀。锁紧4个平衡螺丝，再按急停键将焊头抬起。焊头调整平衡后，我们将产品放在底座上。 我们可以观察到，焊头与产品之间还有一定的距离。再次逆时针转动手笼，将焊头缓缓抬起，将底膜缓缓放入焊头处。塞入底部之后，将手笼顺时针旋转。 OK， 当手笼慢慢变重，就说明调整到位。然后再锁紧机器右侧2个锁紧把手，按急停开关将气缸升起。OK， 模具焊头调试好后，利用压板将底座固定在超声波机台上面。 好，整体模具焊头调试完毕。接下来我们调整气缸下压压力，一般焊接的正常压力在40到50之间。
我们可以初步调一个，好，50。对发生器焊接时间与模式的调制，我们首先调节到时间模式，通常延迟时间在0.6到0.9之间，冷却时间可以任意调的，只要焊接的长短取决于焊接时间。因为这个产品是 PC 跟 ABS 之间的焊接，属于一种塑料的焊接，所以我们大概将时间调整在0.5左右。进入时间模式以后，就可以开始焊接了。我们找一个塑料外壳进行熔接，观察它的焊接效果。好，开始启动。OK， 已经焊住了。再来试一个侧面看一下。看一下它表面一点压伤都没有的。因为透明材料它对焊接要求是比较高的，不容许有刮蹭的，尤其反光性的塑料产品。